CBF2515W 是全自动复合型加工机器，可对方管、H 型钢、角钢、槽钢、C 型钢等进行打孔和切断加工。根据竹田机械独有的超硬刀和高速钢刀，只需一台，从 H 型钢到薄壁方管都可加工。CBF2515W 具备很多自动化功能，推进省人省力的同时，也开拓了型钢加工的新时代。3轴同时打孔，具有标记功能。3轴根据加工数据同时进行打孔。薄型材加工时，钻头在靠近工件前减速；加工厚板材时，钻头则碰到工件后减速。根据工件类型选择加工方法，只要输入钻头直径，钻头钻数可自动设定生成。盘锯采用横向移动向下切断的方式，盘锯逆时针方向转动，切断时减少了铁屑的影响，加强了盘锯的寿命。因工件夹压力可以调整，薄型材加工也不会出现变形。自动搬出装置可根据加工数据，按照产品的长度进行分类，有利于下一环节的作业。自动测定尺寸装置和夹紧装置。自动测定尺寸装置可对12米长的工件进行高精度、高速度的运送及加工位置的确定。自动夹紧工件尾部，测量长度及运送，运送速度可达1分钟60米，应有对应工件歪斜的功能。为缩短循环作业的时间，夹紧装置可在避开下一工件的同时自动上升。可根据工件长短，在最佳位置待机，拥有很多优点。加工各种型钢 CBF2515W 盘锯的钻数和盘锯前进的速度可自由设定，能装附超硬和高速钢刀具，可对应各种型钢的加工。根据工件的厚度选择盘锯，根据工件的材质选择钻数，再设定盘锯前进的速度，实现了前所未有的各种型钢的加工。
做成加工数据的软件，输入简单，加工数据的制作可一气呵成，具有从 CAD 数据转换成 NC 数据的功能和各种印刷功能，复杂的数据也可快速完成，从而提高生产性。